牛肉越大越有嚼劲。你这辈子有没有为丸子拼过命？哇，雨好大！喂，关我？别关，先别关我了。超级大雨。糟了！不是，我就别做了，怕漏电。牛肉会如果不做成晚餐，明天就没有弹性了。星期五晚10点，美拍中餐厅第二季《暴雨突袭》。